雅各与拉结，创世纪29:1-12。雅各起行，到了东方人之地，看见田间有一口井，有三群羊卧在井旁，因为人饮羊群都是用那井里的水，井口上的石头是大的，常有羊群在那里聚集。牧人把石头转离井口饮羊，随后又把石头放在井口的原处。雅各对牧人说：弟兄们，你们是哪里来的？他们说：我们是哈兰来的。他问他们说：拿赫的孙子拉班，你们认识吗？他们说：我们认识。雅各说：他平安吗？他们说：平安。看啊，他女儿拉结领着羊来了。雅各说：日头还高，不是羊群聚集的时候，你们不如饮羊，再去放一放。他们说：我们不能，必等羊群聚齐，人把石头转离井口才可饮羊。雅各正和他们说话的时候，拉结领着他父亲的羊来了，因为那些羊是他牧放的。雅各看见母舅拉班的女儿拉结和母舅拉班的羊群，就上前把石头转离井口，饮他母舅拉班的羊群。雅各与拉结亲嘴，就放声而哭。雅各告诉拉结，自己是父亲的外甥，是利百加的儿子。拉结就跑去告诉他父亲。经文读毕。